是小托利，我今天到了田园调布。我们今天是想要去居泽奥林匹克公园走走，从田园调布这边搭公车过去。看到车站旁边的银杏好漂亮哦，先来看一下银杏好了。离居泽奥林匹克公园最近的车站是居泽大学站，大概要走15分钟。想说搭公车过去比较方便。我们要搭色11。前面那一台吗？看到那写西布亚駅。对，就是那一台。这公园非常的大，刚才公车有经过第一停车场，已经整个停满了。我们先去吃饭，再来逛公园。今天人感觉蛮多的，早一点去吃应该比较不用排队。到了一座猪公园。游乐器材都是做成猪的样子。这个公园好多人在遛狗。我刚才看到有人遛3只秋田犬，好大只哦！很有震撼力的那个画面。快走到我们想吃的店了，这是一间在公园里面的餐厅。这间店是以蔬食为主，连甜点都是素的。有3种水可以装耶。莲藕蒜香辣味意大利面，上面的莲藕是炸过的。我点了科布沙拉，有酪梨、番茄、培根、鲑鱼跟鸡肉。看起来有一点青酱的感觉，因为它蒜味都飘过来我这里了。喜欢吃蒜的人就会觉得很香，够蒜够辣。那下面的肉是菜，我有有猪有鸡。陆海空吗？鸡不会飞啊。鸡会飞啊，飞得不高哎。但这样看不太出来，但是它烟熏的味道好香哦。哦，那是烟熏鲑鱼。这沙拉还不错，菜感觉都还蛮新鲜的。有用炸的莲藕跟不是炸的莲藕。哎，真的哎，有2种。刚才误会是青酱，看一下菜单才发现原来加的是青海苔，所以看起来才会有点像青酱。刚才吃饭的时候看到这旁边有一间甜点店，看起来还不错，所以我们就先从公园走出来去看一下，再回公园。这间店的 logo 是个马德莲。这间店离公园超近的，从刚才的溪口走出来，大概走1分钟就到了。这里可以内用，还有可丽饼耶。
的松露巧克力。狗狗在配送马德莲，狗狗的环保袋好可爱哦。这蛋糕盘还蛮漂亮的。龙哥抵挡不了可丽饼的诱惑，这可丽饼是现做的，我们等了5分钟。这是巧克力口味的。本来想要买蛋糕，但是觉得蛋糕应该会不太好吃，因为我们没有带叉子出来，所以我买了一个泡芙。其实刚才吃完午餐，我就觉得还有一点饿。先找座位来吃你的可丽饼。皮非常的软 Q， 有点像在吃很薄的蛋饼皮。中间除了有巧克力酱以外，还有巧克力豆哎，我觉得中间的巧克力还蛮好吃的，巧克力还蛮香的。其实酱还蛮多的啊，只是都聚集在下面的部分，藏在下面。这里可以让小朋友练习骑脚踏车。我想到我们小时候在练习骑脚踏车的时候，有一次就不小心从脚踏车上摔下来，然后我的手就脱臼了。从此之后，我对脚踏车就有点阴影。我看到有蛮多人坐在路边吃红豆饼，今天应该是有什么摊贩。这里竟然可以划独木舟，都是小朋友在划。卖吃的摊贩每一摊都大排长龙，刚好看到之前在 IG 有交流过的香港朋友的餐车。猫咪司康好可爱哦，可惜今天司康已经卖完了。扣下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买了一杯水果红茶，跟一杯柠檬茶苏打。下次有机会再吃司康。差一点你的下午茶就可以加量。这边银杏还蛮漂亮的，我们找个地方坐一下好了。我们可以一边看银杏一边喝红茶。银杏下面有台黄色的车子，这台车有保护伞。这上面全部都是银杏的树叶。我们走天桥来到对面，这里也还是公园，那好多人在公园里面野餐。苹果味道好香哦！这泡芙是用米粉做的，它有2种口味，卡士达跟巧克力。我是买卡士达，酱好饱满哦。
我才吃了一点点而已就吃到酱了。卡士达酱我觉得有点甜，没有什么淡味。但这个皮是我喜欢的那种，有点像饼干的脆脆的泡芙皮。这里的道路看起来都是一条是给脚踏车走的，一条是跑步用的，然后一条是平常路人在走的。看你要走路、跑步还是骑车。走到南口了，这棵树好大哦。估计如果有像这样一个大公园，还真不错。吃饱就可以过来走一下，晚上睡不着也可以过来走一下。这里有一座松鼠公园，有小朋友帮松鼠戴树叶帽子。这个公园应该是横跨了世田谷区跟目黑区，一转头就看到世田谷区的房子。这个竞技场楼上好多人哦。今天应该是有什么比赛吧？我们走去搭公车，从东京医疗中心前搭车。我们想要在自由之丘站找晚餐吃，所以就在这里下车了。刚好公车站牌附近就有一间我喜欢的面包店，我们来买面包。我买到最后一根自由之丘法棍，还好刚好剩一根，就是要给我买的。他在店里等你很久了。还买了一条明太子法棍，这是用福冈的明太子加大豆奶油做的。上次来这栋吃饭的时候，看到一间还蛮有兴趣的意大利面店，在楼上。自家製の麺が10種類とソースが15種類ございまして、这间店有10种自制的面条，可以自己选想要的面条跟想要的酱料。刚才店员说全部有150种组合。那你可以来吃150次，每次都吃不一样。面条是这10种，意大利面的口味从这里选，全部有15种。除了意大利面以外，还有窑烤披萨。
晚餐时段要收座位费，一人385元。我们点了一杯薄荷茶和洋甘菊茶，店员说可以再加热水回冲。我点的是意大利番茄和青森大蒜的番茄意大利面，面条选的是菠菜的宽扁面。我点了鸭肉蘑菇蛋黄面，面我选了平常比较少见的千层面条。哇，你那个好像结成一块的泡面，真的有点像泡面耶，这好 Q 哦，Q 到像在吃橡皮筋。你这是称赞吗？是啊，咬得断的橡皮筋。我很喜欢吃生意大利面啊，我觉得这个是很好吃的生意大利面，就是鸭肉做的香肠，然后它把它弄碎，变成像碎肉一样，还蛮好吃的。看颜色就会觉得好像很健康。这个面条比较没有弹性，咬下去就断了。我觉得我的意大利面番茄味也很香，蛮好吃的，但是你的比较有特色一点。因为面条种类太多了，很难以抉择，所以我们这次都是直接选菜单上面推荐的面条。上面都会写每种口味适合什么长面和短面。还好菜单有建议，不然真的很难选。请店员帮我们回冲，有一种喝2杯的感觉。离开的时候，店员还给我们一人一个暖暖包。我们好像没有遇过会送暖暖包的店，第一次遇到。其实今天还没有那么冷，有还是比较好。我们可以暖暖的回家。有还是比较温暖。街上的圣诞装饰不只是在提醒我们圣诞节快到了，也像在宣告一年即将进入尾声。接下来要进入年末的忙碌期了，希望今年能有个完美的收尾。谢谢大家看到最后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